吧？一颗痣啊，点在哎，上面吧。对。然后他为什么要在上面点痣？他哪有？他那一天啊，直播的时候他啊，他说他在模仿秀心姐啊。秀心姐上面没有痣啊。不是底角啊。他是模仿秀心姐，秀心姐加那个杨丞琳啊。对。杨丞琳不是在脸上，是在这吗？他点在这，还是那是蔡琴？你本来就会做这种事。蔡琴长在哪吗？蔡琴吧，蔡琴对不对？蔡琴也是在这边吧？蔡琴好像眼角。对啊，好像长这边都比较会唱歌。你刚刚帮我点一下。每次来信集就觉得。因为我跟信姐很多的好朋友都在这里工作，像邦哥，对啊，邦啊，凯哥，对，凯哥、啊、很多。然后这边的工作人员跟我已经很熟了，所以每次来到这边就好像得一处来得赶快，大家哟，中华戏啊就轻松哎。而且大哥听我还第一次录，会紧张吗？哦，可能会有点紧张，但是因为我有一首歌跟新梅姐一起合唱。哦，对，新梅姐很严格哦，如果唱得不好，她一定会。那你们可能等一下对歌可以对歌。对，我会好好，我会好好，因为为了跟他唱那首歌，我练了很久。因为那首歌又有和音，而且和音又是我最弱的一部分，所以我就是尽量去练。可以，我相信君宏哥可以的，应该可以的，加油。子豪哥会跟他们每个人的页面，谁要搞的？所以我呢，手工哦，拢已经哦，我拢卖两粒五百。安尼哦，你有两粒无？你有两粒无？上两粒，上两粒，两粒上两粒。麦克风，小心！你要不要我？两粒五百，哎呀，对呀，哎，我来带你爱过的。你都没有贡献哦。什么意思？都没有贡献，什么意思啊？没有贡献，贡献什么？穿这样还有贡献？要怎样贡献？月光仙子的贡献。惩罚出，到底是要惩罚谁？拯救世界，不是你要拯救世界。幕后花絮，我们下集见。